真不怪观众到现在都还在盘《甄嬛传》。陶欣然在拍《甄嬛传》的时候，就发现郑晓龙导演给演员讲戏，从来不会去细抠表演节奏，对不对？台词应该怎么说，给你加什么动作，都是给你讲这个人物是怎样的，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所以才会做出这些选择。只要演员抓住了角色的根，那就不会出现不符合角色的台词和动作。在拍摄安陵容完璧归赵的那场戏时，陶欣然就根据自己对角色的理解，专门去找了道具师傅，让他给自己准备一盏热茶。在宝娟告诉自己终于成为了整个宫中倒数第3个被翻牌子的人后，听到这个消息的安小鸟被茶水烫到，惊讶了一下，然后才转为欣喜，因为如果没有这个热茶，直接演惊讶就很容易演得很假或者太过了。但是有茶水的帮助，一方面可以显示出得知这个消息后安小鸟的混乱，另一方面又可以帮助自己处理好这段的情绪。也就是因为每个行为都是从角色的根出发，这才有了滴血认亲时安陵容看到甄嬛摔倒，控制不住的想去扶她，也成就了鸟环的旷世虐恋，只是恨她不够爱你。因为从一开始陶欣然就是按照因爱生恨去演安陵容对甄嬛的感情啊。